中央社记者管瑞平苗栗县15日电，创世基金会苗栗分院为筹募植物人安养经费，将举办公益餐会。担任爱心大使的艺人余冠华今天到院担任一日志工，为植物人献唱制作养生果汁，呼吁各界用爱温暖植物人。余冠华今天带着一把吉他现身创世苗栗分院，为每一间病房里的院民献身歌唱，增加植物人的听觉感官刺激，也和生活照护员一起制作营养流植蔬果汁，完美诠释一日志工角色。余冠华指出，此次受邀担任爱心大使，决定实地到院内参访，感受到植物人照护之路的漫长与艰辛。救一个植物人等于救一个家庭，看到很多植物人因为创世的在地安养计划获得妥善照顾，相当感动，希望有更多人响应支持公益参会，共同为植物人安养奉献一己之力。创世苗栗分院院长陈绿荣表示，创世成立至今已31年，苗栗院区目前在院安养植物人45名，每人每月平均花费约新台币4至6万元，这笔庞大的开销有赖社会大众的点滴协助。他说，为筹募安养经费，12月8日晚间将于头份市东北角餐厅举办餐会，基金举办的公益餐会当天也邀请余冠华、林小培等艺人现场演出，欢迎民众踊跃认桌认购餐券支持，帮助植物人照护不中断。106万1115